今天来了一位特殊的粉丝兄弟啊，是开了个车追尾了，中网啊、大灯啊、保杆全部裂了，怎么搞追尾的？速度快了没刹住，好实诚呐！一般我听别人说追尾都是说刹车不灵啥的。哎，我就问你，你这腿咋搞成这样呢？受伤了，主动脉闭塞。你腿两个腿这样吗？对，腿成这样还可以开车啊？C5驾照。那你平时用这个脚踩不踩刹车、踩不踩油门呢？用手架控制。兄弟们，你好不好奇这个东西是怎么开的呢？它往上拉是应该是油门，往底下是刹车，但设计的比较巧妙啊。它刹车刹的时候还有一个锁止装置，对吧？所以锁住了这。就一直刹车，一直刹住了，解锁就这往下沉着，解锁了。哎呀，不容易啊！我感觉这底下是什么东西？底下是袜子？是脚板。你办公室是袜子吗？对。那平时还要换袜子啊？还是要讲究卫生的。我就想问一下，你的袜子这个鞋上有没有码数的？有，脚趾也有码数，装上脚趾，生活自理是没问题的。哇，不容易。现在做事没有呢？没有。能不能做事啊？做不了吧？做不了。你给我做简单的事，做办公室的干嘛的呀？那没有那个级别。以前从事啥的？以前当兵的。军人啊。你好，我亲自给你搞啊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不用谢。我手有蛮长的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兄弟，看我手着。别说我平时都坐办公室干嘛的，其实没有坐办公室，平时都修车了的。刚才那个摄影师说我嬉皮笑脸的，你所有的视频都是嬉皮笑脸的，那网友会喷我的那位。就是你这种情况是不是？按道理应该跟你比较严肃的说。你说是不是？他的所有视频、所有作品都是嬉皮笑脸的，是不是？哎，兄弟，兄弟，我问一下你，兄弟，就是你这个东西是吧？对你生活造成了困扰是吧？你有对生活有没有失去信心或干嘛的？没有，还是很阳光嘛是吧？每天还是该笑的笑，该吃吃吧，是不是？本来就要面对是吧？面对生活嘛，生活总有酸甜苦辣嘛，勇敢的面对就行了，是吧？积极面对生活。从你的宝马到奔驰，到个新疆，你7期视频我来看，包括一个视频面看病。他这次感觉还好啊，就这里告别了这，证明你反应还是比较快的。盖子已经盖不上来了啊，这里挖进去了。这个水箱框架横梁翘起来了，变形了。中网破裂啊！算了，这中网我给你买个回，中网给你回，按照你算了好吧？好像你自己车上有个大灯是不是？多少钱了？500，买点小贵啊，但是你这个也不是正常的吧？车主自己买了个灯了，然后剩下的我就跟他搞了算了啊。你现在屋里回去也不要伤心，在屋里躺2天，我来给你搞好吧？好，我给你走了。好，拜拜。我们先把保险杠拆下来啊。给我拿个3套筒，我来拿个秸秆过来。长套筒啊，秸秆。我要拿长秸秆，你拿个短秸秆。这还不长？你看这个顾客，这个粉丝，你天天要开车，两个腿好好的车都不会开，让别人双腿有点残疾，车开得这么溜，海边还这么阳光，你天天抱怨。你平时我话没说完，你开始怼我，今天怎么无语了？我觉得你今天说的很对呀。我讲的是不是他腿残疾，是他对这种生活的一种态度，你知不知道？帮我抬着点。看这个力量还比较大呢，本来想着跟他把它敲起来的，算了，还是跟他换一个安全一点。然后我想想啊，这兄弟反正也不容易，这个费用啊，我就给他免了算了，买个这再买个中网，再有点工钱，没多少。这配件钱就从你的工资里扣算了。啥玩意儿啊？到我工资里扣？哎，杨红，你这搬新家这当板凳蛮好这。谢谢你哦，你拿回家自己用吧。这个保险杠撕裂了，还是用老方法跟它焊起来。这保险杠的口子不是很大，没必要换，而且这里以前还有老伤，一次性跟它全部修复了。这属于手工打造啊！这空调冷凝器也跟水箱挨在一起，拿过来撇一撇，是不是出来了？
机盖变形变得，大点水手，差不多，等下和一下吧。我们把车主自己买的个大灯安装上去啊，刚才已经合了的。你看我这大灯缝合的怎么样？可以，好，专不专业？可以。小灯、大灯 OK， 变光、双闪，装满杆了啊！都没人来找人给我帮下忙了，我讲。别记住，修车的搞快呀！咋了？水果了，买了你最喜欢吃的柚子。那怎么好意思我天啦？啊，吃啊，丁叔，你脸怎么红了？你是买给小师妹的嘛？我买给你的，丁叔，小师妹还有，我来帮你装来，装中网我专业。你们专业搞地盘？我就知道你要是搞地盘。谢谢高师，谢谢高师吧。你自己试试。哇，好甜呐！高师傅还是用心呐，没买那些水货的，很舒服的。摩擦摩擦，就在光滑的地上摩擦。高师傅，这搞底盘的你来，我这简直对不上去。最后一个零件了啊，灵活所在。主网装好了，我们来看下整体效果，看着还可以啊。毕竟这个车比较旧了，有些小瑕疵位置啊就没有必要再花钱了。哎，这位置有点不对啊。高师傅，盖子打开，我看一下这位置为什么不对。怎么像没吃米的？哦，这位置受了撞击，然后这位置机盖是夹层裂开了的，直接脱开了，这就没有必要去换盖子了啊。这盖子费用也不小，而且这个东西也不影响正常使用，开关都蛮顺畅。刚才拿的时候重不重啊？没吃米，不知道。我一下尝试的好，重是不重，高师傅啊，你看他的眼睛，脑壳看坏了吧？你真是的。高师傅干嘛？高师傅？看大灯去了是吧？啊。这位兄弟曾经也是保卫我们的人啊，这是维修费用我就跟他全面算了。接下来我试一下那个他这个车好不好开啊？先往下沉，然后把它锁住，挂倒档，松手刹，再一沉，来了。这现在是油门啊，我要小心点，我刚修好，别跟他又磕碰了。哎呀，这没感觉。不用脚开车还真有点不习惯，是吧？还好啊，感觉。我天哪！差点给我甩了。是，那刹车的感觉没找到，这个油门还是有感觉的啊，就这个刹车找不到感觉，这个手又比较忙，一下子要油门，一下刹车，有时候等红灯还要挂档，所以说怪不得容易追尾了，这也不怪这个兄弟啊，我再多多习惯之后应该会更加灵敏。这逍客试车的时候听到底下有一点点响声啊，经过检查是这个连接杆松旷了的，别看这东西很小，但是噪音很大啊。我们顺便给他换一个算了，哎呀，这是小钱。兄弟们真的搞得好蛮不好意思吧？跟这个兄弟修个车啊，送了买这么多礼品水果过来。我上次看见丁师傅的视频，他喜欢吃柚子了，好了，是他喜欢吃，小师妹喜欢吃。你坐的，你不能紧张，坐的。没事。这还是怎么说呢？哎呀，我倒是思绪比较烂了，我真现在表达不出来了。啊，人心都周转了嘛，是不是啊？就是我对这个兄弟有点好事，他也知道会回馈，这属于缘分了，一种缘分了。我是冲着你丁师傅来的，然后丁师傅的格局又感染了我，所以说我更加多的一份信任。平时我都嘻哈哈的，这时候让我有点那个就是感触万千，晓得吧？我先感谢你吧，好了，我们先把车看一下吧，好吧？这里我这里我慢点，这里我全部都给你烧的汗，当时全部撕裂了嘛。哎，你别照镜子嘛，把盖子拉开。这个机盖没给你搞，因为这机盖上你撞了之后撕裂了，它有点变形的很厉害的。你看这里全部撕开了的，但这个锁我都给你调了，好开好关。把杆全部给你这里全部给你烧焊了，水试一下。哎呀，你可以了，你一个手你操作两个东西啊。他刚才一个手只往下沉，一个是拔档。平时有没有坐你车害怕的？那可能丁师傅有点害怕。他控制比我们流畅一些。我试了你的车了，感觉没你那流畅。这左边掉头这。有点心里慌了，我发现丁师傅。没有，还好。我跟你说，我在部队里面专业就是驾驶，原先在部队开的散气，这个不影响你的。不影响。哎呀，跟老板说了的。我们胡总是个大好人，是吧？我们胡总认为湖北好人，知道吧？胡总的视频我也看了。怎么放到车里面的东西啊？这可以折叠。帮他放上去了。
把这水果拿上来，不能要水果，哎，不能要，真不能要。那我下次还来不来的？哎呀，下次来吧，下次来吧。就拿着，小孩子真不能。小孩子要死的，说非要给他，非要给我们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果然是别人买的就是甜，不要，结果吃的最快的就是你。